问题2，请问师父，登上法船的具体条件是哪些？哪些因素会导致师兄们掉下法船？掉下法船的师兄针对再上法船需要怎么做？感恩师父。首先，能登上法船的人是师父心灵法门的第一代弟子，上去又掉下来，有的是中间造口业，有的是不敬信，有的是被身边那些不听法言的人干扰，自己起心动念掉下来，这些都有原因的。想重新登上法船，一定要念礼佛忏悔，诵念组合。好，感恩师父。一般像这种情况要诵多少组合，念多少礼佛合适呢？这个要看的呀，他们有的造口业讲得很厉害的，没有1000多遍下不来的，这个要看的，听得懂吗？好，感恩师父。问题3，很多孩子也跟着大人在修，针对上面这3种情况，比如说上法船的条件、掉下法船的因素、再上法船需要怎么做，孩子和大人有什么不同？感恩师父。掉下来再登上法船就要当心了，持戒一定要严格持戒，不能再犯同样的错误，再掉下来就很难再上去了。师父只能这样跟你们讲。家里面的孩子听师父的法音，念佛号，他们会是以后的传承人。2代，你们要好好带呀，要好好带他们，好好教他们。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慈悲开示。